文理银河主播索年锦时，本文摘自李银河，轻轻吹去心上的灰尘。孤独是人本身的状态，是人终极的状态。无论人身边有多少亲人、爱人、朋友，他实际上是孤独的。无论人的生活中有多少亲情、爱情和友情，他的内心必定还是孤独的。人是孤身一人来到人世的，也将孤身一人面对死亡。这种孤独存在的一个证据就是疼痛。当你疼痛时，别人无法感同身受，只能一人独自忍受、体会、面对。孤独是美的，不是丑的。人们嫌恶孤独，总是身不由己的想躲到人群中去。在人群中生活，可以使存在的荒谬感不那么尖锐，其区别有如一个人有皮肤和没有皮肤。人群就像人的皮肤，有了皮肤，人就不会感觉到疼痛。而一个孤独的人就像一个没有皮肤的人，一阵微风都可以给他带来刺痛。这微风的名字就叫做存在。独自一人面对广袤的宇宙和美好的人生，孤独可以是美的，而不是丑的。孤独是强大的，不是孱弱的。几乎所有的大思想家、大文学家都是孤独的，从尼采、叔本华到卡夫卡、梭罗，他们的内心强大的不需陪伴，像一棵根深叶茂的大树，稳稳的挺立，深深的扎根于大地，不会因为一阵强风而倒下，也不惧风雨雷电。只有摆脱了所有俗世的纠缠，思想之缠才能破茧而出。只有扯破了所有人际关系的牵绊，独自的沉思才有可能。而在这个世界上，并没有多少人有这样的机会，并没有多少人的内心能够强大到这个程度。孤独是快乐的，不是痛苦的。穷穷竭力，形影相吊，在人们心目中总是一幅凄惨的景象。但是如果能达到简单的身体舒适、精神愉悦的状态，独自一人也可以是快乐的，而并不必然是痛苦的。一个人吃饭、睡觉也可以是快乐的，并不一定是痛苦的。一个人听音乐、读书、看电影更不会比跟他人一起做这些事更不快乐。尤其是写作，那根本就只能是一人来做，一人独享，身边有人反倒会大受打扰。叔本华为噪音跟人打架的事情早就已脍炙人口。孤独是自由的，不是束缚、囚禁和压力。只要有人际关系的牵绊，无论是亲情、友情还是爱情，人就是不自由的，要受到种种的束缚和压抑。比如为孩子牺牲自己的时间，为朋友做自己不愿做的事，为爱人压抑其他的情感。所以只有孤独的状态才是真正自由的状态。人可以独自去哭、去笑、去痛苦、去欢乐，只有孤独的人才能真正做到无拘无束、随心所欲。人的肉身和精神总是趋向自由，不愿受到束缚和压抑，而只有孤独的心才能自由飞翔。内容简介：本书是社会学家李银河的宁静人生哲学。最佳的人生境界也许不是别的，而是成为快乐的生活家。长按识别下方二维码关注十点人物志，听免费人物传记、名人故事、文学名著、音乐图片、背景音乐。留心一个人，图片外援，微博左简，作者李银河，中国社会科学院社会学所研究员、教授、博士生导师，中国第一位研究性的女社会学家。本文摘自李银河，轻轻吹去心上的灰尘。十点读书经出品方联合独创发布，主播素年锦时，十点读书签约主播，朴素的年华，似锦的时光，用声音温暖你每个夜晚。素年锦时 FM 励志播客，素年锦时 FM ID FM 186458，新浪微博 at 主播素年锦时，长按两秒识别二维码关注我们，欢迎把我们推荐给你的家人和朋友哟。三秒加星标，再也不担心找不到十点君，点击让十点君更懂你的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